现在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小鸟，因为已经出壳了有4只了，然后是前天出了2只嘛，然后昨天我没有看，然后到今天我来看一下的话，已经出壳了4只了。现在带大家看一下。好的，朋友们，现在过来看一下，这2只大鸟都在里面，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小鸟，把它赶出来。是母性还是？朋友们有看到吗？这已经出壳了4只了，看一下，这个是朋友们有看见了吗？已经出壳了1、2、3、4了，已经出壳了4只了，然后还有1颗蛋还没有出，因为可能应该要不就是明天吧，如果明天还不出壳的话，应该就已经出来了。现在已经出壳了4只了，看一下，还是不错的。肚子里面、嗉囊里面已经有食物了，有看到了吗？全部都已经喂了。这个小鸟还是不错的。现在感觉好小啊，看，都太小了，都太小了。现在才出壳多久啊？出壳今天第4天。有今天出壳的，有昨天出壳的，有前天出壳的，那1颗蛋的话应该危险了，我猜应该危险了。如果说我看明天，如果明天它不出的话，就已经没用了，给它拿出来了。看看这大鸟再找起来。好吧，今天就拍到这里吧。如果看明天如果出的话，我们就5只全部出壳了。